他这边有这个，应该有这个。好，Murphy， 南那边，各位啊，各位，我们台湾的产业人员，对优秀产业人员大家好。那今天很高兴能够受邀来这边来分享一些我们现在想要做，因为我们之前我们有些做的比较偏一点，所以我们这边比较不会落地。那今天就是说，刚刚我跟那个 Philips 也有聊到，他们其实现在也开始做一些所谓的双人或多人的一些互动。以前我们单纯从脑科学看的时候，就是单人的，我可以研究说我的认知，我的怎么样处理是怎么如何。可是我们现在想看到是过程中，我们之间彼此之间到底事实上是怎么运作的？我们是不是有一些特殊的一些方法，能够让我们两个能够有一个更好的沟通？好，所以说我们今天其实我的题目会定在这个 Are we on the same page？ 我想这个应该大家常听到，就是像我老婆常跟我讲说，我都不懂，你都不懂我。但是我想我说的是人话，我讲的话应该是你听得懂的。那其实我的理解能力也很好啊，对不对？因为大家讲的话我都听得懂。可问题是我为什么不懂它？好，这其实是我们今天会谈论到一点。好，怎么样才算是懂？怎么样才是上才能够是有达到一个比较好的理解？啊，其实事实上对我们的大脑之间怎么样去协同运作共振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那基本上我们其实刚才讲，所以我们当然今天会主要是才谈论到一个新的一个方法。好，台湾其实就我所知，好，菲律宾有做，我们有做，其实基本上没什么在做。Hyperscan 就是两个人做多人的一个互动。我们现在是刚好是跟清大幼教有合作，所以我们现在在做一些母子的活，就是共同的一些他们在看一些玩小朋友跟妈妈一起玩的一些状况，现在在做这件事，还有这所谓共读，就是一起读一些绘本。我这才刚开始，因为这比较新。那为什么会做这个呢？首先我们比较讲，因为我们的脑中心，我们老板大部分都是接美国计划，现在澳洲也接澳洲军方计划，所以其实上在美国，这个美国计划基本上我们之前有投没有上。不过之前就是因为我们之前做了快十年美军的计划，美军现在到2055年之前，他们都是希望去研究人跟机器什么当做是怎么去做一个 team， 因为他们越来越多战场上越来越多这种无人机啊这些东西，你的人跟机器要怎么去协同互动，才能够达到一个最好的表现。这些事实上就是美军他们想要做的，所以我们之前有一些 proposal 或者是有一些已经在执行计划，这事实上主要都在研究什么？主要研究说，第一个，你相不相信这些机器？你相不相信本身它是不是它会影响到你对它的判断，或对它的一个，它会给你一些参考嘛？比如说告诉你说，到底对方是敌人还不是敌人？事实上会给你一些参考，你到底相不相信它？或者说事实上因为你的状态不，比如你很疲劳了，战场上因为我们做很多战场疲劳了，那是不是这些机器要介入？因为它只能够侦测到你的疲劳之后，知道你的决策降低了，实际上能去介入，然后实际上达到一个更好的一个表现。好，所以是基本上我们的起因是从这边开始。好，他们其实也成立了这个中心，就是所谓的OK， 我觉得看不清楚。好 ，Center for Engine Soldier 的 Training， 好，他们其实刚成立这个中心，就是专门在研究这件事情。对。好，那当然就很好玩的是说，像日本它 AI 机制上，它在2014的杂志就修出来一个，他们希望说以前机器人我们都知道，各个公司应该有做这一块的。基本机器人它事后，当现在我们看大部分都是所谓的这些工业用机器人，那以后事实上机器人到了家庭以后，像各位应该看过 Robin Williams 的一个变脸的一个这个电影，事实上这些机器人到我们的家里面之后，你到底是用机对人的方式去跟他应对，还是实际上跟用你还是把它当作机器？那再来就是机器怎么跟你去互动？因为它怎么样？它基本上它当然可以听懂你的这种声音、表情。现在很多这种演算法都可以去侦测这些东西，给你做一个及时的回馈。可事实上，它到底能够去了解你或跟你共鸣，然后知道说怎么样去达到一个更好协调的运作或互动，这才是我们现在所关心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基本上大部分都是。现在有些 proposal 基本上是往这边走，好，所以说我们就会研究，主要是研究所谓的 social human robot interaction， 也就是说我们能够可不可以从这些人，我们透过人和人之间的互动来了解，怎么样能够提高机器人对人的了解和互动，对啊，所以说我们这边今天我们会花一些时间来讲说人和人之间是怎么互动，有些哪些的一些特征或脑部怎么去。
刚才我想刚刚张老师已经有讲过使用的一些方法，那这边我们不再提了。今天就是我不会去多提方法本身，可是会提到一个比较大的概念，就是一个节律和同步的一个概念。好，首先大家都知道，就是我们其实是让大脑基本上是让很多神经元，很集中神经元，就是通常我们在做一个工作的，不然你在听我演讲或者看东西的时候，基本上是一群神经元在一起运作。那因为一群人神经元一起运作，基本上就会产生一个特定的节律。所以说从我们从同一个某些特定的节律就知道说，从哪一块区域的特定节律，我们就知道说它可能跟什么样的功能，什么样的功能会有关系。所以很多研究，脑波研究基本上都是从这个角度来看。好，当然这边我们当然会讲，我们做研究，刚刚像飞的人在讲说做 ERP、做 P 三版本的研究，我们不讲方法，我现在只要讲到是一个 connectivity 的问题。他刚才也有提到，好，我刚刚讲说，如果说基本上我们发现到说，哦，你的 frontal theta 好在运作，就是按照一个四到八赫兹的一个频率，大家这群神经元在运作，基本上可能就跟你的这些你的执行功能有关系，不管跟你 vision 好意志，或者说跟专注力、跟 working memory 都有关系。可是这边有个重点，就是我们现在越来越看的不是一个单纯的区域它的节律的运作，而事实上看到是说，因为你同样你做一件事情，它并不是一个单一区域，它其实是好多区域。好多个区域一起协同运作这件事，这些协同运作一个可能性就是透过同样的节律来达到一个沟通。所以我们基本上我们有研究一个人，我们可以透过他的一个脑部的节律来看到他是不是跟某一个功能有关系，跟不管是认知功能或者是知觉功能。那另外一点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些节律在不同区域之间的一个沟通互动，而了解说他是不是像这些我们做一个事情，它需要这么多区一起做这个功能。好，所以事实上，可是这边就有一个问题，因为关系到我们后面要讲的事情，就是这些东西，我怎么知道说它事实上这两个区域实际上是有个关系？他最常看到一个就是说，看到一个所谓的时间上的变化，也就是说，这两个你的节律的变化在 phase 上面，在这个相位的变化上面，是不是同时发生？同时发生本身，我们就会认为说，你可能是在这个功能底下，这两个区域可能实际上是同时在运作。这个观念，这个观念基本上是我们常常都用到。我刚刚讲是我们刚刚同一个人，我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不同的区域同时在运，同时用同一个节律在运，在沟通，在运作。同时，我跟你在沟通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用同样的一个节律来达到一个沟通的效果。这其实就是。后面不管他用什么样的方法，其实大家可以先忽略掉。而且很重要就是说，我们可以知道说，你在看我的时候，跟他在看我的时候，我在看你的时候，我们三个是不是事实上在我们今天有好的沟通？通常事实上是因为我们的大脑彼此之间都在有一个区域上面，在某一个频率上面，我们同时间都达到一个同步和共振的一个状况。好，这其实就是。后面的一个核心就是方法的一个核心。好，那当然像节律上面，刚刚曾老师有讲，实际上我们会有不同的频率，它反映的是从不同的一个状况。在这边细节我们就不多说。好，那这边只有提到一个部分，就是说今天我们就会讲到一个所谓的 brain entrainment， 意思就是说我们事实上我们的脑部基本上是会达到一个同步的一个状况。好，譬如说，好，我今天给你一直听一个十赫兹的声音。叮叮叮叮叮叮，基本上你的大脑基本上事实上过一阵子几分钟之后，基本上你会发现到你脑波也同步是一个十赫兹，也就是说因为你的外界的一个刺激的影响，使得你的内部达到一个所谓的共振的现象。那这个东西其实是像对我们以前早期我们在做一些脑机界不早期我们现在在做一些脑机界面时都会用到所谓的 SFPP 稳态优化电位。简单而言就是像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有26个字母基本上是配合的不同的频率。好，基本上你只要看到哪一个字母，因为事实上它闪烁不同频率，你的大脑的视觉皮质，刚这样子，视觉皮质就反映出同样的频率，我就知道你在看哪一个字母。所以刚刚其实的大脑为什么受到外在的一个共振，其实是这样一个道理。那当然这个东西我们其实有之前我们做一些跟红海，之前红海找我们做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在做这些，你可以看到它有5个 icon。基本上闪烁不同频率，基本上就是让它就反映说不同的一个功能不在动哦，它闪在许多频率，基本上就是
当你事实上你看了某一个 icon， 我怎么知道你看了什么？就是看你脑波反应是哪个频率，好，反应哪个频率，基本上它就去做一些特定的一个设定的一个功能，比如说机器人去拿水、拿汤匙等等，好，事实上它就是这种应用，因为外在的刺激使得你的大脑产生一个同步的一个现象，某种频率的同步的现象。好，那这个东西其实就这边其实就在也是给，其实就很好玩，就是可以看到说，其实这是从一个物理的一个共振来，应该看到它节拍器，然后用小朋友都在水节，它整个大大进行，你会发现它本来节拍本来是不一样的，可是因为事实上你摆了两个罐子之后，你会发现有没有发现它慢慢事实上就是同样同步的现象，其实你的大脑其实也是这样子，你也会受到外界的刺激就会达到一个同步。可是这个同步，我们刚刚讲看到是说，我们只有对一个人嘛，你给我一个刺激，我自己产生了一个什么样同步的现象？是我们一群人能不能够产生同步的现象？好，这就实际上就是下面一个问题。好，这个我不知道各位有看到这个 PSLV， 就是说上面就是说他们在2004年做一个很有趣的部分，就给大家看不同电影。好，理论上他这边就要讲的现在有什么神经电影学还是什么类似的什么。基本上就在看说，给你看个电影，理论上就这个导演的角度而言，我希望我的运镜，我希望我的堆叠能够引起你的同样的共鸣。可是这样的共鸣会不会发生在同一个时间，会发生在所有人的身上？所有人之间，它会不会达到一个同步的现象？啊，这就很有趣。啊，然后答案就是说，基本上你看到是说，这是不同的人，红色线是平均的结果。你看那大致上，啊。基本上就是当你看同一个部片的时候，同部电影的时候，在场的每一个人基本上你的大脑都会慢慢的趋近在同步的状况，所以事实上你都会受到一个外界影响，所以事实上我们就会达到一个共振的一个现象。当然这个里面有很多好玩，就是说它其实就是看电影，刚刚 有提到，就是说像这个你脸部表情的时候，基本上我们就可以用脑你的大脑的一个活动来看说到底哪个地方你是最注意的。好，事实上因为你的每一个区域都负责不同功能，像这个 Face Contrast 就是专门对脸部特别 有敏感性，所以说你可以看到说它看出现脸部的时候，基本上它实际上都火化的很强。那当然另外就是所谓的 Correctoral Status， 基本上是跟所谓的一般自然的环境的场景有关系。对啊，另外一个忘记什么，对哦，另外一个是这个动作，对这个 post central status 基本上就是跟动作，你看拿枪动作出来，手的动作出来的时候，基本上这区神经元就会发作，就会活化起来。好，那这个是额外的部分。那当这边就会遇到一个很好玩的问题。好，这个在讲这个之前就会提到一件事情，就是说刚刚看到就是说，这就要问各位一个问题，因为之前我们看到这个研究，好。因为我们要打到产学上面，所以打一个。我之前看到一个研究，就是想讲说，你听梵文或者听佛音的时候，基本上你心情会慢慢平静下来。那请问各位，如果各位你们在一群人在听的时候，你们会不会达到一个同步的共振的一个状况？在同步共振本身，到底是哪些区域事实上在运作？到底是会达到说你们当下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现象？其实我们就不清楚。因为刚好我想，刚才我提到的时候，我就突然想到这件事情，因为这是之前就单纯看心率变化，只是没有看到大脑怎么样共振，那这个其实是还蛮有趣的议题。好，那另外我们刚刚提到过来嘛，刚刚我们讲说，你虽然拿到一个共振，那这共振到底有什么用呢？好，我们刚才看电影共振有什么用呢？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这共振能够使我。在讲的话透过声波之后你能够理解，那你要想说啊，这没什么嘛，因为你讲的话我当然听得懂啊，我也不是讲外国语啊，对不对？那你为什么我讲话你会听得懂？你也是听过声波之后，是过经过你的听觉皮质之后，是这样处理完你就知道我的意思是什么。可是很抱歉，我们他们研究就很有趣，他事实上就做一些很有趣，就是说今天上午就是跟你讲不同的哦，我给你一个script， 然后就给你一个剧本，你就照着念，然后就看我在念的时候，对方跟我在念的时候同的大脑在同步的状况是怎么样？因为我们两边都会活化，可是哪些区域是不是像本身是这样跟这个活化本身，跟这个沟通本身是有关系，跟理解是有关系。首先第一件就是我们在讲话的时候，跟我们在理解东
基本上是两套系统。好，所以如果说经验上就是，如果说你今天没有办法有，应该说对不起，我们用的是两套系统，可是他们事实上做完了，你就会发现到说，当你要能够去理解对方的时候，这些你的原来在听的这些听这些话语的部分，这些区域会有一些地方是会跟对方产生一些共振，共振就是说在这个时间点，两个这个区域会同步。所以表示说什么？我今天要听得懂你的话的时候，不只是单纯是你就讲中文我听得懂，而是事实上我要能够去做一些 engagement， 就是投入，能够才能够去达到说共振之后，我才能知道透过生活转换之后，我才能够知道你要表达的意思是什么。那当他们也会发现到说，当你事实上没有成功沟通的时候，这些共振的区域基本上就不见了。对啊，所以表示说什么？表示说我们在跟对方沟通的时候，基本上不是单纯就是讲或者站着听就好，你必须是要用某种程度的是达到一个共鸣，我们一般所谓的共鸣，或者你需要达到某种程度去处理它，或者 是去预测或者想象对方在讲什么的底下，你才能够去理解对方的表达意思。好，那这边其实有很多它区域，实际上就是我们就不多提。好，不过各位可以看到这黄色地方，那就是说我们在 synchronize， 就是两个人在讲对话的时候，黄色的时候基本上就是说，事实上就是我们两个人共振之后，这个人通常都是表达是说他们在沟通良好的底下，好，我们两个他当他们是有做一些 rating 的，就是说这一组人表达他就是沟通比较好，这一组人可能沟通不好，好，事实上都在这底下。那另外，当然你会发现到有些区域是这个 speaker 比较前面。有些区域是比较 listener 比较就是听者的会比较后面，就两个基本上是不太一样。当然，像你黄毛刚刚提到，你沟通如果失败的话，基本上就看不到这些黄色的地方。好，就比方说你一定需要，不是只有你要理解这区域，你还需要你要投入，你有才办法去知道对方在干嘛。那这边就有一个问题要请问大家，我们刚刚讲嘛，有些时候 speaker 他的脑波，他的你把他想把想让他脑波比较前面。有些时候我们两个听的和讲的是同步的，有些事实上是听的比较前面。各位认为这三种哪一种事实上沟通最好？如果觉得是一的请举手。好，没有。一二的请举手。好，一三的呢？为什么？因为他有主动的去预测对方。太好了，对，因为这样没有错。基本上是你今天不是只有沟通，不是只有同步同共振就好，共你基本上是要能够先去预测对方要讲什么。所以是为什么每次我们开会的时候要发讲义，先发个大纲，那大家读了之后，你大概就知道对方要干嘛，你事实上在沟通起来就会比较顺畅。好，所以并不是说你同步就好，其实事实上是希望听的人他有些先辈知识，你才能更容易预测对方要干什么，要讲什么。好，那当然我们还是发现到说以前要同步嘛，你实际上就是我们就看到有些文献就在讲这件事，就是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读到这个，就是美国有很多就是用音乐来去引起所谓的禅定的一个效果。好，那当然大家有所谓的 deep， 对我也没有什么 deep theta， 我搞不太清楚，可是我知道有 theta brainwave 这件事情。当然因为我不知道这边网络，因为基本上如果有兴趣可以听听，当然他们有些装置，他们有一些商品出来，就是说能够去诱发你特定的一个频率，他觉得听某种音乐会诱发这频率，达到这个效果。好，那当然事实上我们这边就有一篇蛮好玩，就是2018刚出来，就是一个 review 的文章，也是刚刚一样，就是说跟 Philip 讲，它有三种，那其中一种就是其中两种，一种叫做 focus attention， 一种叫 open minding。那当然这边我们细节不多说，我们只是说就是说。当我们刚刚讲到 theta 或者一个变化的时候，可能就是跟所谓的这叫内观嘛，还是内心的一些行为有关系。对，所以我刚刚讲就是说，你今天听了这些外面的音乐，你为什么他能认为说有效果？原因可能是认为这些指标，这些大脑的节律的指标，可能跟你某一种的一些禅定的行为是有关系。这个其实我们那边也有因为我们这边我想今天中午大家到这边表示说可能不是那个社团嘛，那另外就是我们有一些同学有参加那个社团，他们就对这个有兴趣，实际上他已经找我们设计一些实验要去做他们团体的一些禅定的一些部分，而重点是他们想看的不是单纯的他有三个阶段，他们想看的是他们的上司对他们当下的一个影响是什么。这个其实就
那当我们今天看到这边，就是知道说，你可以预估有哪些的指标可以去看。可是事实上，实际上我们不晓得说到底会怎么样。不过他们还在商量怎么去做，怎么去收集，可能要去到他们的道场就去试做试。好，好，那我们今天再回答说，我们今天会介绍一个比较，其实也没有什么比较新的，基本上就是他2014、2015就出来了，基本上就在做一个所谓的 hyper scanning， 简单就是我们同步收不同人的脑波或不同人的这个生理变化是什么，来去了解沟通的历程是什么。因为早期没有这么多这么好的设备，可是这边都需要很多数学，所以我们今天基本上我都不会讲这些，都主要是抓到那个概念，就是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研究，可以得到出什么样的一些有趣的结果就可以了。好，那今天主要是我会分成三个部分，一个就是 brain to brain， 就是两个人的部分，一个是 leader 对 group 的影响，第三个就是所谓的 team 的 interaction。首先两个人的啊，这个人也很好玩，就是当就是基本上就是说你是这样做两边，基本上就是我一个人去当做一个人当做这个 model， 就是我做什么，就另外一个就是模仿者，就是你做什么啊，然后 Murphy 做什么，那我基本上我就手就跟着做，啊，就很简单。可是我也可以选择是我不要跟着做，啊，所以说他想知道说，当你跟着做的时候，跟你没有跟着做的时候，当你们两个之间事实上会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好，你这社会互动本身会达到一个什么状况？好，那其实很有趣，就是说，好，基本上你会发现到说，你可以看到说，你的这边是 model， 基本上是这边是模仿者，你会发现到说，事实上他的右侧的大脑，好，尤其这个 central 的 parietal 啊这一块区域，是不是上都会透过不同的频率来达到一个共振的现象，同步的现象。也就是说，那这些区域里面，刚刚 Murphy 就刚刚问到那个问题哈，怎么一个很简单一个问题就是你怎么区分我和别人？啊，我们之前做这个 motor imagery 就是动作想象的时候，啊，跟他这个动作模拟一样，就是你看两只手在动，那你要怎么去区分你自己的手跟别人的手？或者说我今天手在动，你现在脑袋啊，我刚刚想说，我这样子你会感觉到什么？然后一紧嘛。可是为什么你会感到紧？就是因为你会有一个所谓的叫 mirror neuron 镜像神经元，在你的大脑里去 mirror 我的这个我的动作。接下来我的动作在你的大脑里面，事实上产生这个动作之后，你就知道就可以去预估或者评估，哎，对不对？去推论说我现在的感觉是，我的手是在痛的啊，我手是紧的啊，或干嘛？同样的道理，就是可问你这样的一个模拟，你必须要了解，你虽然感觉知道是痛，你要知道这个痛不是你自己所产生的。是我就是你演讲者所产生，就是让这个区域本身不只是有，它都跟所谓的社会认知有关，它不只是能够去有这个 mirror neuron 这镜像神经系统去模拟你的行为，还有一个很重要点就是要区别你跟我的动作的差别。好，这是我唯一知道说跟你我有差别的一个地方。好，所以说这边一个重点就是在于讲说 ，OK， 他们可能会透过某种频率 alpha mu 这个频率。基本上，事实上，在这样一块区域 ，right central parietal 这一块区域，哦，事实上达到一个所谓的能够更好的一个模拟，好，事实上它可以达到一个更好的同步的一个现象。就你要去模仿别人，要看到事实上节奏本身不一样。基本上，事实上，当你这个地方就是协调越共振越协调越同步的时候，你事实上模仿越好。对啊，所以说，那当他们这边有提到说，这边还有一些别的行为，就是说。因为我们是交互模仿，所以你会有一个所谓的，像我不知道有没有玩游戏，就是回合制啊，它会有一个 turn taking 啊，回合制，就是你知道这回合制，你下一回合是我，因为我们必须要知道对方的一个意图，刚刚有讲预测的一个对方的意图，像现在你要做什么，我要做什么，下一回合我要做什么，做什么，你才能够达到一个更好的一个协调的运作，不然两个都会乱掉，你没有办法好好去模仿它。好。当然，我们现在关注在所谓的亲子行为上面了。那这边其实也很简单，就是说 ，OK， 我就给你看两个人妈妈和女儿，就是说我就是三年前去录了一些录影带，好，基本上就是你可以好好的谈话。另外一个就是这样就骂来骂去，或者骂来就是开始就吵来吵去。好，那当你会觉得就来看，然后三年之后来看说，哎，当初你们去看你们互动的时候的一些这个你的。同时看，就两个人同时看你当初互动的好和坏的时候的一些脑部共振现象。
当然他会发现到说，在这个所谓的STS 就是 superior temporal sulcus 一样，这个区域还是跟你所谓的社会认知有关，还是跟你的欲望没有关系。啊，这个地方基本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它必须所谓的心智化。它的心智化就是它能够去先把你去推论你的内心，你在想什么，你在干什么。啊，这边事实上这个区域有这样的功能。然后就会发现到说，当你看到好的东西，就是看到比较协调的情节的时候，大家都很高兴的时候，事实上你的两个人的这个同步就会更高。啊，比如说事实上你能够更同理彼此之间的关系。这也是为什么大家常常办公室要放着自己的家人的照片，然后大家常常要相聚一起看照片。其实原因其实就是这样，实际上你看这个东西后，你两个可以达到一个更好的同步。你久久习惯了之后，实际上就产生一个更好的一个默契。我的默契基本就是日积月累，对不对？你的关系越来越好，实际上是因为你两个越来越像。所谓越来越像，是因为你越来越同步在某些事情上面。好，那当然这边后面这边跟妈妈关系比较，当然你妈妈的状态，如果说你有压力的时候，基本上即使你抱着小朋友看的时候，看这些愉快的东西的时候，基本上你会发现到他没有达到一个功能的现象。那我们这边，因为只是我们现在在做这个研究，所以因为我们在做一个 attachment 的研究，就在讲到这一块。好，那当然除了说 attachment， 在我们在讲到这个依附关系的时候，母子本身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另外一个就是爱情，啊，两个人之间他有一个不同的一个关系的时候，到底事实上会怎么去影响你在一些合作啊、合作上面的一些合作上的一些行为。好，那同样就是说，基本上就是说，他很简单。他就找了这些情侣来，好，我们一样，我们就给你做一个很简单的作业，简单就是你看到绿圈的时候，两个人都是这样要同时按键，那当你按得越快越好，而且越接近越好，也就是说希望你越同步越好，那他们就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当你我们会找不同的人来，那你会发现到这些情侣组，就当大学生情侣组这样，做大学生才有可能。有这么的好的默契，但可能我们如果现在去做，就不一定，顺便做到一半就打起来。对，我们是说，就是说，第一个，你的反应时间会比较快，好，你可以看到很明显反应。另外一个是这个差距，所谓差距是指说，你跟我两个人之间同时按的这个差距，就比如我按到100毫秒，你按到110毫秒，这可能就是10毫秒的差距，好，差距越来越小，差距越来越小，表示什么？表示说事实上你越来越同步嘛。你说两个人越来越同步的时候，就是事实上就像跳水中芭蕾一样，你越来越同步的时候，你的动作就会越来越接近，越来越接近同样的一个表现。好，那当然这边他们其实讲也很清楚了，事实上就在看到这一块区域，事实上有很明显的一个共振，尤其是在这个情侣的之间的情侣之间的一个变化上面。好，那当然这个地方跟你的 frontal 有关，这些事实上就是跟你这个怎么样去评估和合作事实上是有关，刚刚詹老师有提到。实验的时候他们是坐在旁边吗？对，他们是坐在旁边。哦，所以因此会互相影响这样子。不会影响，不会互相看到。哦，他是有一个墙壁。哦，因为他们其实这一组人就是华东师范大学的这老师，他们做两个，等我们还会讲另外一个，这个是隔的，另外一个是合在一起。所以他是单纯的看反射的速度。对 ，OK。等一下，我跟你。的陌生人跟我跟情侣，就是我老婆来跟做的就比较不一样。我以前我大学是在情人岛，所以我老婆来看没办法。好，那当然就是说我们讲嘛，就一个眼神，你很默契，自己一起走过去。所以你基本上你需要一些累积，你才事实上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效果。对啊，那当然也有些好玩的地方嘛，就是说基本上就是，哎，今天我们看到情侣一起做这些合作作业的时候。哎，看起来好像表现得很好，可是到底是这里面到底是女生主导的呢，还是男生主导？好，当然，因为我刚刚讲了，因为我们同样的讯号出来的时候，我可以看到讯号到底是从女生到男生，还是男生到女生？那这个研究很明显就会发现到说，事实上是从女生到男生是比较多的，所以他们认为说，在这种合作作业底下，在情侣之间，基本上可能是女生在主导。那当然，这边有很好玩的问题，当然就是说，你为什么呢？那你知道在大学，我不知道各位可能大学都有追过女生，啊，我说因为男生立场，那当然就像我老婆讲，你现在当初追我的时候都说好好好好好，现在怎么回家都说不不不不不，所以那时候当时追的时候，你可能事实上
某种，因为他们在解释的时候讲说，你可能是因为你要去，不要说迎合，就是想办法获得好感，所以相对而言，你就会比较会愿意去配合对方的一些行为。那同时，他们也确实发现，在这个作业底下，男生的反应比女生慢，这是有显著的，比女生慢。比方说，其实男生在大选情理底下，男生基本上事实上可能会比较配合女生的一个反应。那当然，你可能事实上可能会根据你的不同的这个恋爱的一些周期，也许会不一样啊。我跟你讲嘛，现在如果是老夫老妻去，可能就不一样，对啊。可是事实上，确实在这个研究里面，事实上看到说，事实上女生可能会还是会一个主导的地位，在合作的一个关系底下，合作的作用底下。好，那这个就怕就是基本上很好玩。好，不过我们还是要跟各位讲说，迁就女人不是没脾气，是不对的。所以我们现在就一直不断的反省自己，不能再吵架，就是要知道这些事情。好，另外一个问题，我们常常听到男女搭配干活累不累？好，我就少打一个字，累不累？这群人很有不累，会不会不累？那这个东西很好玩，就是因为他们其实用的是同样的一个作业，可是因为这另外一组，你可以看到这边没有隔板。基本上就邀请说，男生一起来，女生一起来，男女一起来，就当是一个搭，就是混搭的一个状况，就大家都不认识。那你来看说，我们来一起来做，看看作业本身在这种合作作业底下，当然有些对照组啊，我们之前可能说我就不讲。在合作作业底下，事实上基本上你们的表现会不会因为男女搭配表现得越来越好？好，如果是我们传俗语说的是这样子的话，应该会看得越来越好。对啊。所以会发现到说，基本上其实是并没有的，他们其实并没有。他发现到说，可是会发现到，他们的行为结果没有，并没有，这边没有修包子。哦，好，不对，他们的改变基本上对。男生，这个是什么？哦，对对，这个基本上并没有，是因为跟男生是同一组的时候，因为他实际上是做两个回合。他会发现第二回合比第一回合的时候，你成功率会不会越高？因为这个作业做完之后，如果说你们两个越接近，在我的就是我刚刚讲的越接近，就是在我们的 threshold 下，我就给你加五分，加五块，他们加五块，对啊。那就会发现到说，在第二回合，就第二回合相较于第一回合而言，男生这两个男生这一组的，他表现会越来越好，正确率越来越高，获得钱越来越多。那事实上，女生男女的基本上刚好在中间，可是女女的基本上并没有看到任何的效果，好，所以并没有看到男生女生搭配基本上会表现得特别好，好，可是很有趣是会发现到说，就这边是男生女生这一组嘛，基本上他们在这些圈我不管，就是他是面试的，基本上就会发现到说，他跟这些改变率共振的改变率，就是你的两我跟男生跟女生的大脑就有两个是陌生的。这两个这个共振的这个变化，跟你这个行为的改变是呈现一个正相关。也就是说，我们两个越共振越高，我们之后的表现会越好。这表示说什么？基本上是男女搭配的时候，他可能需要用另外一种方式，就这边是前额叶，主要前额叶，基本上是要去调试某些侧链去跟对方去配合。因为我们都知道，男女其实现在很多研究发现到，男女还是有不同的，对，你不能就完全不同。这样会被拿光，可是我们需要说，就一些结构上或生理上方面，还是会有一些不一样。像他现在最新有一篇文章出来，就在讲说，女生的白质比较厚，是不是？男生的都比较灰质。那相对因为女生白质比较厚，神经传导速比较快，所以基本上是吵架吵不赢他，因为他想他触发的事情很快，马上触发到以前已经怎么样？你看现在我都还没想到以前，他就开始在翻旧账。这不是攻击，我想还是说我们没有攻击，我是说就研究上而已。他在讲说男生女生的一个差异在这里。那这边只告诉我们就是说 ，OK， 其实这样的一个概念其实并没有存在，可是事实上确实我们需要一些 effort 去调试跟尤其不认识的这个机芯的这个共识的时候，他会需要做一些调试。所以男的话没有这个。蛮有，他现在这些基本上是因为他只有把这边没什么差别，所以他只有秀中间的而已，所以他就只有中间的，就是说男女的这一组。那女女的 coherence 超低的。对啊。那没有，都比较可能是这个《如懿传》或干嘛。对，好。那在这边我们回到一个所谓 leader 和 follower 的事情，因为刚刚讲嘛。因为其实事实上，现在尤其是在做代理导统一的时候，其实都很想了解你基
今天在做一些领导行为的时候，对下属的影响是什么？以及说你要怎么样，哪些东西去能够去评估你的这个领导的一个效能？好，那到这边会有一些蛮有趣的研究。好，我想这个很好玩，很多都是这个 PN 这篇 PN 也不错，就是都是大陆人在做。好，基本上就是说 OK， 来，我们就给你一群人，啊，每三个人一组，啊，很自然就像我们今天这样啊，大家三个人一组，我们就给你一个议题，啊，比如说合适要不要见啊，给你一个，好，让你自己去讨论。好，讨论完之后，我就开始就找另外一群人来评估，你们这三个人里面到底哪一个比较像 leader， 因为 leader 可能会去 organize 或者去引导一些话题或一些方向，他用这种方式来去区辨三个人里面哪个是 leader。哪个是 follower， 其他哪些是 follower， 就是哪些是跟随者。好，他用这种方式来区辨，这都原始讯号，我们不管它，我们就是看这些是原始讯号，我们不管它。好，这边就很有趣的一件事，就是第一个，好，这基本上就是从 leader L 基本上是 leader， A 就是 follower， leader 到 follower 和 A follower 到 leader， 基本上你会发现到说，这 IBS 就是他的一个。leader 和大脑之间的一个共振的一个现象。好，基本上会发现到说，其 leader 刚才讲话的时候，基本上是这样对 follower 的共振其实是比较高的，它有一个比较高的一个共振现象。好，可是比较有趣的是，对我也有趣，就发现到说，他不只是去评估这个 leader 跟 follower 的差别，他去评估说，当你 leader 的一些你的能力，或者你在这个他的沟通的能力，还有就是说你是不是一直常常讲话 ，leader 一直常常讲话，这两件事情，一个是频率，啊，一个是能力。后面他说，你能力越好的，你基本上你的这个你的这个 INSS 就是你跟 follower 的共振基本上越高。可是你可以发现到这个地方，就是说当你一直在讲话，你会发现到说。你这个 leader 跟你后面的跟随者基本上是在共振面没有高。我们刚刚讲嘛，共振越好表示什么？你可能是这样沟通的越好，越沟通越好。可是就是说，不是说叫 leader 不要多讲话，只是说可能要适度的控制会比较好。对啊，我觉得这边有研究就很有趣了。那当然就是开会要准时，然后会议结束的时候要准时。对，这个我们去澳洲就发现到说，哇，澳洲人都是这样，来不一定都很准时，可是。结束的时候一定要准时结束，大家走，他不会管你要讲什么。对啊，跟我不讲，我们台湾开会的时候就不知道为什么一直开越开越长。好，这开玩笑。来，再就是很有趣，另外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就跟刚刚也一样。好，基本上你会选择一个人去做你的 follower。好，简单就是说你自己在一边敲嘛，然后后面就有一个模拟人物跟着去敲。好，你就会想说 ，OK， 他当然这个是电脑控制的，基本上他就可能就是。它是 random 嘛，就是一种就是你敲的频率，我就跟着敲的同样的频率，就简单的就是说，假设这个是 n， 这是 n 嘛，对，假设你是敲这一个键啊，你按这个键，基本上就是我是站在同样的一个 interval 底下，我也按这个键，所以你会觉得其实上是我是跟着你一起走，好，我先按什么你就按什么，我今天多快按，我就你后面就跟着多快按，另一种就是纯粹 random， 会发现到这种 copy 的 agent。会发现到说，事实上他在这时候做蛮基本上他是做所谓发现到说，他有几个区域事实上有特别的活化，好，尤其是跟这个 reward system 有关系。就他其实告诉你一件事，就是说，其实 leader 是很喜欢别人去模仿他的，所以而且你既有一个小小的模仿，基本上事实上你的这个酬赏系统就会分泌这些多巴胺，事实上就会更建立更好的一个连接。好，其实你看到就是你不需要很强。很多的这些活动，可是事实上，你很简单的一个 follow， 跟 follow 就同样的一个事情，基本上事实上你就会诱发更多酬赏系统去做运作，对，所以你就会有一个更愉快的一个经验。好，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尾牙的时候，老板们都要事实上都要做一些特别的活动，让你当然也要跟着做，让老板们更高兴。那这开玩笑的，对呀、啊。好，不过当然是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其实这延伸到了，因为你去模拟别人的时候，基本上你需要这些动作特征。可是同样的，你会发现到，有时候我们开 Skype 的时候，会发现常常讲话会抢话，或者是没办法很连顺、很连贯。那这些都是需要一些所谓的这些动作特征，你才能够去更容易知道对方在讲什么，才会更容易连接。所以基本上那个 Facebook 基本上他们就是这样在玩这些东西的，对啊，因为我们有之前有一个。同学在那边工
所以我们来谈到还没最后，我差不多因材施教这件事情。为什么要谈到这个呢？因为我觉得这东西很有趣。各位然后可以看教育里面的一些部分的变化，因材施教大家都知道嘛，就是基本上就是因为不每个人不一样，我实际上是教用不同方式来教导他。可是这个东西是不是对的呢？那我们就要看一看结果。这边其实做一个很有趣的研究，基本上就是一个老师在上课，我们不管他上，他基本上就按照他的方法，按照他的教学的方法去上课，他上一些 lecture 演讲啊，或给他看一些 video 啊，然后事实上下面所有的同学都戴着脑波帽。接下来我就去看老师跟每个小朋友各自之间的一个共同步的一个状况，再就是我看小朋友之间的同步状况。当然我们这边今天就不讲这个，我会发现到说很有趣的是，当你小朋友这个这边是这个当你这个老师和小朋友这是 student 和 teacher 的 coherence， 就是同步状况越高的时候，小朋友事实上他实际上这是应该是越专心的，再来就是事实上小朋友的表现也会比较好。他就发现到说同样一个班级这么多人老师在上课，可是事实上每个人基本上我们都知道嘛，我们当小时候就知道我喜欢这个老师不喜欢这个老师，可是会发现到说当你跟老师越同步的时候，你其实越投入，越投入结果事实上你可能是让你的表现学习效果越好。那当然这个问题就很好玩，就是后面他们也巴西他们也做一些类似的一些状况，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他们就是在很简单的看到说 OK， 他做一些算术的一些活动，他会发现到说事实上你这个老师的这个 Pride， 我刚刚讲说跟你的 mental regulation 有关，就是跟你的心智化的关系，跟他的一些前额叶，就是跟他在做这些算术的一些专心程度，其实是会同步的。就比方说，这个老师其实事实上是在 care 这个学生他在做这些事情的一个状况。那当然，事实上他们也有一起做的啊，就是会发现到，正好我就发现到说，只有每一堂课的前面一分钟，大家最专心，大家都做学生都同步，上课。所有人都同步，可是问题是后面就慢慢的越来越不同步了，越来越不专心。这个很好玩。那当然他会有一些用跟眼动整合的之后来看说他上课的一些专心的状况。对啊，那这个其实就是一些很有趣的一些应用。当然我们现在知道，事实上你可以 AI 在重塑人们和科技的互动方式。那我们刚刚讲到，到底因材施教，我们现在知道说应该。到底因材施教对现在的社会到底是不是的？尤其是让你有 AI 可以去挑选你符合你个人化的东西的时候，你怎么样去挑选适合你的老师，其实是一个讨论的一个议题。因为我们小朋友现在上的 Tutor ABC， 其实有趣的是，就是你会发现到说他一个点，我们不管他的教学怎么样，有一个点就是他可以选不同的老师，不同的老师本身你可以去上一下之后，知道喜不喜欢之后，你就实际上跟着去继续选他，你不用去选。你不用去，一定要去每堂，就是不，你一定要去塞给你老师去上，不用。可是这个东西概念跟我们刚刚讲的，你是因材施教还是配对师生，就会发现到越来越会有一点不一样的道理。尤其是我们看到这些研究，看到你基本上老师跟学生越同步，本身也许是让学习的效能越好。好，那我们最后其实他们讲就是在讲说，就是讲说，如果我们要成为一个 team。我们要一起合作，我们就需要有一个共同的目标。那共同目标本身就是像这个玩七巧板，本身就是这是你的手，这是我的手，基本上我们两个要共同去拼图，那其他人在这边。那另外实际上就是我各自管这个事，不管别人，或我看别人的。他会发现到说，基本上就是当我们基本上要去共同去执行这件事情的时候，你的事实上你的大脑这个前额叶的地方，实际上会产生一个共振。因为我们必须，因为刚刚讲 frontal， 它基本上是目标的形成，目标的计划，就基本上对我们而言，我们需要去完成一个共同的目标，因为他们都不能讲话，共同目标的时候，基本上是这样的，必须要大家共振，你才知道对方要干什么，你要去预测对方要干什么，接下来你要自己要干什么，就是对方做了什么，你是不是哪些东西先不要做，你应该去做别的事情，这些实际上都会发现到说在。我们在双人互动的时候，你看其他不管看啊，或者你自己做都没看到这件事，就只有在双人互动的时候才会对特别有这些这种好处性。好，那当然他们还有一些玩牌的部分啊，也是类似一样，就是发现到说事实上都是会有跟着前额叶有关系的一些现象。这个菲利达之前他们也在做，对啊。好，那最后其实我们讲到，因为我们这最近 Z
前投一个澳洲的潜水艇计划就在做这件事。也就是说，我们刚刚讲嘛，我跟你之间互动，我可以跟好几，我可以组成一个 team 也可以互动。可问题是，我们当有一整个 team 的时候，到底我们可不可以去评估这个 team 的一个表现？当你可以用一些行为方式，因为就军队而言，他们同时之间会有好几个小组，你怎么知道哪个这个时候这个任务出来的时候你要派哪一个小组出去？你是不是有一个更好的方式能够评估他现在的状态，而不是他出去之后变成怎么样？好，所以事实上我们就做潜水艇，这个潜水艇研究基本上这是别人研究，是我们有 follow 他们的东西，基本上就是在做一些简报啊，或者是真的在开潜水艇，因为这也是美国海军他们做的，对啊。好，再就是 debriefing， 好像有一个时间，这边我们就不多提。好，重点就是说，基本上我们可以把这有五个，它有五个组员，可以把五个组员所有的这些脑部啊或者特征，事实上用一些演算法的方式去区辨它的一个状态，再从这个演算法的方式去找出不同的特征，然后再用什么不同特征去做一个所谓的这个这叫做这个 neurodynamic symbols 的 expression。也就是说，随着时间变化的时候，你之间某一个特征它到底是怎么样的变化？也就是说，我今天我不再评估一个人，我是评估你整个小组。你整个小组基本上是我用脑波的一个协同运作，它也就是共振的一个状况，来当做一个指标，来看这个小组是不是适合来去派遣任务。后面我们都不多提，因为他们基本上就是在做很就是做很好玩的这个部分。也就是说，会发现到说，这其实跟我们的压力量表一样，就是说，最有经验的组的时候，基本上他必须要有一个适度的松散状况，啊，就是你这边就表现很好，你很经验的，其实应该是在这种就像外科医师看到一样，就是好像有点紧张，可是事实上又不会到崩溃那种样子。那当那种新手就完全不行了，完全基本上就完全没有了。那另外一种的压力底下也不行了，所以基本上就是这个值越高，就表示说事实上。这些组员之间的同步状况越一致，越有组织，可越低就表示越没有组，越松散。我们其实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评估某一个组的表现。那后面我们其实就是因为我们在做一些机器人和人的一些互动状况，那还是很好玩，就是说它基本上是人跟机器人互动，人跟人互动。那当我们是不是要可以去取有些特征？能够区辨说到底我们怎么知道他是机器人，怎么知道他是人。那当然他们现在就也是做一些所谓的他们可以看到 Theta Alpha 的一些就是两个人大脑之间的一个同步的一个状况来评估这件事情，对啊。那当然你会发现到说这个机器人你对人的嘛，对人的粉红色的，因为他做两次了，对人的基本上事实上都有明显就是很高的一个高相关的这个地方，就是你的两个人的大脑有很大的同步的现象，可是事实上对机器人相对的就没有。那当然这边很好玩，就是说，因为就是这个 OCP2， 我们刚刚讲说跟这个你这个去推论别人的行为有关系。那基本上这个地方上，你对机器人本身也会有这个地方也会有活化，所以其实事实上它可能不是单纯，它可能就是它可能在这个地方可能就还不是很清楚，因为至少就是说。你要能够去推论它是不是机器人这件事，这个区域可能还不够，对，还没有那么多的讯息能够单独的去论这个机器人，对。不过其实上你会发现到其他区域，因为这是跟声音有关系，因为它是两个交替念一些英文的字母，啊，这个地方实际上就发现到实际上确实比会比较明显，对。没有，后面其实我们其实就在现在主要在写的就是想说，就是人跟机器人怎么互动。人跟人的互动外之外，就是能够把一些特征带到机器人的学习，因为我们老师主要是做 AI 的，就希望往这个地方带。对啊，然后对，那差不多就这样，谢谢各位，对啊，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你就对这个比较时间有点刚好这样。哎，我们就稍微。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你刚刚那个 entropy 那个 graph， 你说先去找 coherence 的 index， 然后再拿那个 coherence 的 index 去做 entropy， 是吗？没有，不哪一个？不是，因为它基本上它有很多种方法 ，coherence 只是一种，对 ，entropy 是一种，所以
料流，到底它之间到底是谁先谁后，或者有没有同步，所以它 entropy 主要是看这件事情。哦，对，那当你也可以看到它两个就是谁先谁后，就是看这些积蓄这块，怎么看谁先谁后，基本上就是看讯号这些讯号之间它到底的关系是相似啊，还是不相似，或者谁先出现，或谁先谁后出现。对啊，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判断说你到底有没有达到，有没有在这个时间点有没有同步。对啊，我就是刚才讲到那个母子连心嘛，对对对对，我们做一些实验的时候可以是比如说可以隔起来一起做之类的。那如果说他这个比如说母子是在不同时间，就比如说一个先做然后接下来另外一个先做，那这样的话他们的频率也会很接近嘛，就是说因为有时候母子连心他可能隔很远，然后心那个频率可能一样，小朋友在的时候就戳他一下，妈妈在远就会觉得痛。是说不同时间点做这个实验也会达到类似的，比如他频率很接近啊。我想因为2014年那篇就是刚刚在讲你的听的和讲的人的共识的时候，他就用这种类似这种方法。可是母子的部分我们没有做过，可以试探，只是因为不能做太小，再太小的他就你掌握不住，对啊，他就会妈妈不在，陌生人来的时候基本上他就会害怕，就那些苦恼，对啊。不过我想有没有这个好像之前有做过双胞胎啊，如果记得没错的话，有做过双胞胎，可是好像也没这个。如果是单纯的猜，如果隔开来，像以前他看很多综艺节目，就隔开来猜看你到底喜欢什么什么，就写这些东西，会比较容易去知道他到底两个公有没有达到一个相似的程度。可因为他们都在同一个环境底下，相对而言，你会他们就比较知道对方的习性，或者能够去预测对方什么，像这个时候实际上比较容易达到这样的效果。可是如果说连心本身，我觉得只有就是说，当你在妈妈面前戳小孩的时候，他可能会痛得更厉害。对啊，就像打针一样，你带到那个卫生所去打针的时候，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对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一下，就是说，如果这样做这些脑波同步的研究，那你觉得就是说，这样 research 结果同步的关键到底是什么样？同步的关键是什么？对，可以达到比较好同步的关键到底是什么样？因为现在主要是对多了。如果说看起来第一个从默契。其实这东西也很好玩，就是看默契这件事情。我们刚刚知道说，不管是打羽球、打网球，你都知道有默契，打桌球都有默契。这个默契的培养本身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然后你就知道说啊，我知道常练嘛，经验够了嘛，对啊。问题是经验本身不一定可以决定你的默契到底是好或坏。所以这一个可能性就在于说，这我不知道，因为如果是经历过越相似的经历的时候，有可能。这些人身上可能会达到一个更好的一个默契的状况。我说经历更多的这种相似，更多的状况是指说，他不是只有单纯打球，他可能要很多的层次才会影响到他去做自己的决定。我是在想这件事情，就像是妈妈和小朋友，他为什么妈妈会比较知道小朋友的状况？因为从小到大都是他带大，他知道说他怎么样，他大概都会清楚他大概是怎么样。在还没有青春期之前。大概都可以预测得到他的感，可是预测清楚之后就没有办法，有同台介入就比较难。对啊，我不确定是不是这样子，因为看起来至少还有就是你想要去接触到，刚刚讲看情侣那一块，他们其实在里面有在讲，就是因为你想要去接触对方，你才会去多想去认识他、了解他，你才会把他的东西把他一些状况放在你的脑袋里面，你才会更容易去预测对方是。我想预测，因为我们刚刚看这边有很重要的点，就是预测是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你怎么样去提供更多的资料，让你要接下来要沟通或接触的人有更多的认识和了解？我想，但各位一定都比我们还熟悉，因为你们在第一线、在前线，你也经历很多的事情。而这个东西是你要怎么样去提供更多的讯息，让你能够提供一个更好的判断。通常其实就是你收集更多的情报，实际上才能够让你成功，对他有一个更好的认识之后，你才能够做一个更好的预测。我觉得可能是这样子。那实际上要怎么做？因为这个还不是另一个方法，就是它越自然越好，因为它基本上它没有像做实验以前我们做实验一样要求那么多。你只要想到任何事情，实际上都可以做。像我刚刚讲，我们的同学他们想去找上司去帮他们在开示的时候一个状况，其实这就是一种，它其实很自然，就是你做一个状况。我们只看单纯看到底这
是怎么样达到一个共识？因为你达到共识本身，它共振同步或共振本身，你才能够去更能去我刚刚讲上小朋友来上课一样，你才能更 engagement 就更投入，你才会学得更好。有时候其实就变成这样子。因为这个东西就是刚好我们在刚好要写这个计划，所以基本上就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刚好也算是。像我们就应该说在台湾也算是比较新的领域，对。还有没有